大家好，我是非爱不可的冯于晏，很高兴现在成为歌手，然后 Hit FM 帮我做了一个这个非常好玩的活动，跟我的歌迷有互动，就是打壁球。然后现在来到台大，然后打壁球呢，然后我的歌迷却赢我，我觉得很开心。其实因为其实我让他的啦。那这个过程中呢，其实我觉得运动其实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。那希望大家不听到我的音乐，还有运动都会开心，因为运动的时候你会，心会流汗，你会排，大脑会得到那个什么芬多精，还是发什么东西，反正你会让你很开心。我自己是这个样子，所以呢，大家如果心情不好，要疏解压力，也可以听我的歌，非爱不可，也可以运动。所以今天的任务呢，壁球活动大成功。